这回知道我厉害了吧？我看你怎么死！啊，是啥意思啊？你不是差人吗？阻我一步。你敢不敢再近点啊？加不加？你加！进入了格林之森，看我不弄死你！黄毛的暗夜猫妖都被他单刷了，那毛是什么装备？攻击好高啊！这水平在格林之森能弄死他吗？唉，刷到师级去蜘蛛洞穴。走慢点，别突然拉到怪。解毒剂带了吗？快走吧，没事。180度横扫，仇恨全拉！我去！也太强了吧！你们还愣在那儿干嘛呢？大家当心啊 ，BOSS 来了！这个有些难度啊，我们还上啊！这分明是一个人单刷的节奏啊！开玩笑吧，才10级就能打出浮空4连刺，听说手速170以上才能打出来。他现在只是个散人，手速起码飙200以上啊！200的手速啊！我靠！看来无论如何也弄不死他了。第10区蜘蛛洞穴首杀：月中年、田七、慕云轩、浅生离、君莫笑。就这10秒，君莫笑，这家伙已经上了2次公告了。和你一样呢，蓝河。这人什么来头？不晓得，是不是哪家高手开的小号啊？查查吧。首杀哎！没想到我们也能拿下首杀。哎，这都是多亏了高手兄啊！哎，就是。我说你们恶不恶心？喂，我承认你的技术是很不错，但是我会赶上你的。加油！你已误入蜘蛛领主的洞穴。隐藏 BOSS， 隐藏 BOSS 的话，杀不了吗？哦，不是，是我有点需求。嗨，高手兄，你要什么随便拿啊！哎，干脆把队长给高手兄吧。给你。我去开怪。等等，高手兄，要怎么打呀？听我指挥。我去，大家小心！怎么直接开打啊？浅胜利7点站位，慕云深10点，田七10点，
小月月，别动。小月月，黑敌！前期前踢，无云神连突刺，浅生离击退。是。小月月还不回位？什么？快点啊！来不及了！啊！怎么突然？我去！忍者影分身！小月月，愣了干嘛呢？快！不许叫我小月月！我去 ，BOSS 直接打僵直了。好，就是这样，让 BOSS 无限僵直。我从来没见过这样的打法呀！啊，是你临时设计的？没错，以你们的职业技能搭配，这是唯一可行的方案。妈呀，这还是人类吗？得对荣耀多精熟才能办到啊！大家注意节奏，别断了，尤其是小月。我去，谁能是小月月呀？查到了吗？哦，已经查到了。先是月中眠刷屏，骂君莫笑私吞隐藏 BOSS， 然后他们又一起组队，还拿下了个首杀。乱七八糟的什么鬼？这样一帮家伙也能拿下首杀，踩狗屎大运了吧？系统公告，系统公告，第10区蜘蛛洞穴隐藏 BOSS 首杀。第10区蜘蛛洞穴隐藏 BOSS 又是这群人的首杀啊！是啊，这些人什么来头啊？是啊，蜘蛛洞穴另外2个隐藏 BOSS 呢？一个被霸图拿下，另一个归了中草堂。我们兰溪阁居然颗粒无收。哼，再这么下去，咱们荣耀3大公会的头衔就要拱手让人了。哎，你们发现没有？这混蛋还当上队长了。君莫笑，这家伙一定是个人才。